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军哥。在今年年初，也就是1月份的时候嘛，我做了一块180天干式熟成的牛排。那么经过漫长时间的等待啊，整整180天，今天这一块整整熟成了半年的牛排，终于要被解封了。大家可以看一下，由于这个肉经过长时间的熟成嘛，它的水分已经逐渐变干了。当初我在制作这一块干式熟成牛排的时候提到过，我要制作3块熟成天数不一样的牛排来进行对比一下。那么今天它们也来了。那从左至右呢，分别是我1月14号做的180天左右的干式熟成，4月23号做的80天左右的干式熟成，以及6月23号到今天这个拍摄日期是7月16号，20天左右的干式熟成。还有一块呢，就是我前天刚刚买来的，没有经过任何熟成的菲力牛排。为了做好这一次熟成的对比呢，所有的牛肉选用的都是和牛6缸期的菲力部位。大家很直观的用肉眼可以看到嘛，180天这个肉它损耗特别的大，它表面啊都已经有这个空隙在了，而这个80天熟成的呢，损耗就稍微小了一点，肉和这个带子呢连接的还比较紧密。像这个刚刚只有熟成20天左右，它们这两个很明显的对比，它这个损耗就非常的小了。接下来呢，那我们分别把这个熟成完的牛排啊拆开来看一下它们的情况怎么样。首先呢，我们先把这个180天熟成的牛排给解开来。不知道它漏气了会不会坏啊？我自己心里面也没数。首先它一打开盖子就能闻到很浓郁的那个熟成完的味道，就是闻上去有种那种奶酪加坚果的味道，特别浓郁，特别香。拿出来的这个肉呢，就有点像牛肉干一样。然后这个肉呢，摸上去已经非常的硬实了，我按压已经完全按压不动了，表面那个树皮非常坚硬。旁边这个一小粒，就是由于它的熟成时间太长了，它的水分都已经变干了。熟成效果总的来说呢，还是挺不错的。接着呢，我们再拆一下这个80天左右的熟成牛排。熟成的效果呢也不错，摸上去的表壳非常坚硬，也还是有那一股非常浓重的奶酪味和坚果的味道。就是这块体积呢比原来那一块会保留的大一点，损耗呢相对而言少一点。最后呢就是我们这一块6月23号制作的熟成牛排了。这块肉就摸上去跟之前2块有完全不一样的感觉了，比较柔软，肉呢还有点弹性，特别是它外面白色脂肪这一块还没有完全的熟成好。其他的部位呢，就是看颜色的变化呢还是熟成的 OK 的，闻上去呢也没有像之前的2块那么冲鼻的乳酪和那个坚果的气味，感觉熟成效果呢是比较一般的，没有达到最优秀的状态。3条一起放在这边给大家更直观的看一下嘛。最上面这一条20天的、80天的和180天的颜色对比就非常突出，熟成的时间越久，它这个肉质啊外面那个树皮颜色就越发黑，摸起来的感觉呢这个比较软，你看这2个就非常的硬，完全按不下去。总体来说呢，从外观上面的变化还是非常明显的。那接下来我们再切开来看一看，它里面的肉质会不会有什么不一样？哇，外面树皮非常硬，根本切也切不动。切完之后，我们可以发现啊，这个肉就有点像牛肉干一样了。它里面的这个肉色呢，就和外面它这个树皮啊，没有很大的分界线了。我也不知道它这里面到底哪一个部分能吃，哪一个部分不能吃，已经分辨不出来了。这块80天的呢，我们也从中段那边切一块下来，先看一下它的剖面啊。这一块80天的和刚刚那一块就有很明显的区别，它的可食用部分和它的氧化层还是有一个很明显的这个区间在的。刚刚那一块已经不谈了，完全混为一体了。但是呢，可食用部分相对而言来说还是非常的少，我感觉大概损耗30%到40%左右，只有中间这一点点是可以吃的。最后就是这一块将近20多天左右的熟成，切起来的感觉就明显不一样，柔软很多。这一块熟成的天数呢，从剖面上来看，我觉得就正好，它的里面的熟成效果呢也不错，而且呢，它的损耗呢就比刚刚那2块呢降低了很多，有很多的肉可以吃，只有旁边这一小圈是形成了氧化层，到时候简单的剔掉一下就可以了。现在呢，我已经把熟成过的以及没有熟成过的都分成了厚度相同的牛排了。就是因为它们熟成的天数不一样嘛，所以呢，它们这个高度有很明显的区别。特别是这一块180天熟成的肉，估计连吃它，把它做成牛排都有点悬。那没得说，那接下来呢，我们还要把这个熟成完的肉啊，再把它的外面的树皮给修一下，再烹饪一下。我反正是听说呢，熟成的天数越久，它所带来的牛肉风味以及吃起来的口感呢，也会更加好。那今天呢，我们就看一看这不同熟成的天数到底吃起来的味道呢会有什么样的差别。我们先处理一下这个180天的，切起来的感觉非常的硬，这个树皮切掉了好多。我估计这么多差不多。
刚刚那么厚的一块，现在修下来，我估摸着只有这么一点是能吃的，因为它外面切的时候嘛是很硬的，切到里面呢会柔软一点。损耗了整整2/3，这里保留了这一小块1/3。再把这一块80天的也给处理一下，这块80天的应该可以留得多一点。这块好很多。OK， 这一块就比刚刚稍微大一点，摸上去所有的部分都已经非常柔软了，都是可以食用的。哦，这个味道好浓郁啊，前2块。接下来这一块呢，就是2天左右的，可以切的部分非常多了。切起来整个肉的感觉就是非常的柔软了已经。基本上这块肉切下来呢，就可以还完整的保留了一个菲力这个部位的形状在，看样子呢还像一块菲力的牛排，前面2块真的看上去已经完全不像了。最后这块肉就比较简单了，我们只要把它的筋膜那些地方给去除掉就可以了。经过20天左右的熟成呢，就变成了这么大，大概只有它的1半左右。经过80天的熟成呢，大概只有它的1/4甚至1/5了。那经过180天的熟成，基本上只能切下来它的一块小肉片吃了。这就是4块牛排经过不同熟成天数之后可以食用的部分。对比真的非常明显，无论它们切下来的样子怎么样，我们总归呢还是要试一下它的味道。接下来呢，我们给它简单的烹饪一下，尝尝看它们味道上面有什么样的差别。为了烹饪这一次这个干式熟成牛排呢，我特地搞来了一个新的炉子，就是 Salamander 单面焗炉。这个单面焗炉呢，我在我之前沃夫冈探店那个牛排的时候嘛，跟大家提及过，这个炉子啊特别牛逼，温度能够达到800°C到1000°C，这样我们烤牛排的时候呢，就能快速形成焦化层，锁住更多的汁水。而且这种烹饪方式呢，在欧美的那些美式牛排馆里面特别流行，很多高端的餐厅啊都会使用这种单面焗炉来制作牛排。在咱们国家，这种烹饪牛排的方式确实是一个比较新颖的方式。那今天呢，我们就用我们各式各样的熟成牛排给这个炉子开一个光，看一看作为家庭使用来说，这个单面焗炉烤牛排的效果怎么样。那这个萨拉曼达单面焗炉呢，使用的加热能源呢跟别的不一样，又不是用电，也不是用碳，而是用比较传统一点的煤气罐，连接一根皮管之后嘛，直接供给它用。它的点火方式啊，就和咱们普通的家庭烟化器差不多。我们先把它点火点起来。由于这几块肉的厚度不一样，所以呢，我们先烤一下180天熟成和80天熟成的2块。很简单，只要放在这个烤架中间就可以了。现在2块肉嘛都已经烤好了，就是这个火力啊确实比较难控制，表面有一点微微糊的情况，不过应该问题不大。我们先尝一下这个180天熟成的味道。好硬啊，这个肉有问题，不好吃。我觉得它熟成的时间太长了，里面整个肉啊都非常的干。肉质已经没有什么水分了，但是牛肉的香味是浓郁的，吃起来就有点像那个牛肉干的感觉，不好吃。大家伙可以看到吗？你看它的肉就显得很柴了，已经两面我就各烤了10秒钟左右，就已经非常柴了。这个180天的熟成牛排啊，我觉得可以说是真正的大翻车了。那我们再尝一下这个80天左右的，看看它的情况怎么样。这个80天左右的吃起来的感觉，口感呢会比之前那一块嫩很多，但是同样它的汁水啊也很少了，我感觉都是熟成的时间太长了，不能熟成这么长时间。只有一点点汁水在里面了，看它的剖面就知道嘛，它汁水呢会比刚刚那个原来好一点，但是呢吃起来还是比较偏干的那一种。总的来说呢，这2块熟成时间比较长的牛排呢，我都不是特别推荐。熟成时间过长，它牛排里面的汁水啊损耗的太多，吃起来呢都是比较偏干偏硬，完全不推荐。那接下来我们再尝试一下20天左右的熟成牛排，它的味道怎么样？
个萨拉曼达的炉子啊，虽然火力比较猛，但它的缺点也暴露出来了。首先，它的外面很容易糊；其次呢，火候确实比较难掌握。像这一次这个好的，我预想当中呢是3分熟，外面呢是有点过熟，里面却是正好的状态。具体的烤法我还得再研究研究。咱们先尝一下这个味道啊，这一块是20天左右的干式熟成。它吃起来的口感呢就非常柔软了，但是它那个熟成的香气啊没有之前的重，但是我觉得也正正好好，差不多是足够的状态，不像呢之前那2块是有一点点冲的味道，但是肉质已经完全没有办法吃了，这个就是呢正正好好，肉也挺好的，香气也挺好的。就是这一次外层烤的稍微有点老，如果再嫩一点就更好了。再来尝一下这个普通牛排。整体来说呢，它们的风味不太一样。菲力这个部位嘛，本来牛肉味就比较寡淡，这块肉呢就吃上去不是特别香，而且口感呢也有一点细微的差别。它这个嚼着嚼着还会有那种一丝一丝很小很小的那种筋膜的口感，而刚刚那个经过熟成过的厚的牛排呢，就吃起来没有任何的阻力，非常柔顺的感觉。这个香味就不行，香味和熟成的差一个档次。不过总的来说呢，这一次做这个熟成牛排还是挺亏的。我个人觉得，如果要做熟成的话，千万不要用菲力这个部位，因为菲力它本来肉就比较少，基本上一整条肉里面都是可以食用的部位，只要去除点筋膜就可以了嘛。但是，一经过熟成之后，它的损耗就非常非常的大，可食用的部位非常非常之少。我觉得，如果说像肉眼或者说西冷，甚至是剔骨这样比较大块肉去熟成的话，熟成的时间久一点会更好一点。我们可以下次再测试一下菲力这个部位呢。经过这一次这个实验，我个人推荐呢，还是不要去做熟成比较好，正常吃。但是有一句还是要说一句的，这个熟成牛排呢，一定要尝试一下。虽然这一次我180天和80天的都算比较翻车的状态，但是熟成过后的味道，那个香味真的是很特别。OK， 那今天试吃到这边差不多先结束了。总的来说呢，这一次熟成对比，反正是让我学到挺多东西的。首先呢，熟成的天数千万不能过长，180天，我觉得真的有待考量，好吧。另外，熟成的部位选择一定要有讲究，最好的是那种大块一点的，然后呢，最好有点脂肪层的，这样修下来的肉你也不心疼，到时候呢，可食用的部分也比较多。那本期视频到这边先结束了。如果说大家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请麻烦帮我多多点赞，多多支持我哟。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